大家好，我是杨药师。近期呢，流感感冒的患者特别的多，咳嗽迟迟不会好，喉咙干痒夜咳，睡得很不好。主要呢还是因为感冒的后期，尽管表面的症状已经痊愈了，但是体内的风邪未尽，肺部宣降功能尚未恢复，就会很容易导致久咳不愈。在重要的治疗上面呢，可以选择疏风宣肺的药物才能见效哦。例如呢，桔梗、白钱、荆芥，外加止咳的配方，紫苑、百部、陈皮、甘草，这样是不是更加了解呢？对症下药，并确实服药，咳嗽的症状就可以快快痊愈哦。我是您的居家行动药师，顺天堂的汉方便利药，也欢迎来找我哦。